线上一起跨年了，祝你们新年快乐。新的一年我感觉自己很多那种祝福的话都已经就没有更新自己祝福的话，来来回回还是那几句平安健康新年快乐元旦快乐应该唱什么歌。新年好呀新年好呀，祝贺大家新年好，我们唱歌我们跳舞，祝贺大家新年好。不是要聊天吗？怎么又变成了那种才艺表演？当当当当，现在是2022年的第一天。怎么说呢，很幸运吧，2021年能够有大家的陪伴，很开心。然后希望2022年呢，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奋斗，加油。然后也希望身体平安健康吧，然后一起努力向前冲。好了，你们差不多也跨完年了，咱们今天就是今年也算是线上一起跨年的。好了，你们可以去睡觉了。拜拜，下次。